一下他自己在美国这边的工作经历，好吗 ？OK，我最开始是在中国农业大学读书多2年，就交换到美国科罗拉多大学多2年，然后在大4的时候，我的第一份正式的工作应该是在一家当地的对冲基金里面做实习生，然后毕业之后在2家私募里面林林总总大概做了1年。去年8月份加入 Fulham Global Finance Program， 刚来的时候是在当地的一个 Family Office 做 intern， 然后今年12月底拿到的黑市全职 offer， 所以我现在已经开始黑市工作了，这是我第3周，我现在也是全职学生，白天工作，晚上上课，大概就是这个情况。第一份其实非正式的工作是卖保险，那个门槛比较低，升了就可以要。当时投了好多工作，也没人给我面试机会，然后给我面试机会的全是保险公司，全是做 sales 的。然后我挑了一下，我就有一家是卖金融产品的，做这个 index fund。它其实后来和我在对冲公司做的产品一样，只是叫的名字不一样。但我当时对这个不了解，我觉得看上去挺有意思，我就过去了。就那个门槛其实比较低的，所以没有特别费劲儿，但也是投了300-400封之后，然后被他们给看上了之后就过去做实习。那个阶段主要是练口语，练和美国人交流、和美国人打交道的方式。然后在这个过程中，主要也是做这份实习，再去找其他的。做了这份实习之后，我大概又投了大概是300-500封吧。我当时投简历特别疯狂，属于是100为单位的，特别疯狂投。投了一家对冲基金，这份是愣投出来的，没有任何什么 networking 啊社交，就是愣投。投完之后去面了1面，然后第2次又面了2面。但是这个里面还有个小插曲，就是这个公司我之前其实投过1回，然后当时他给了我一个第1轮电话面试，很早之前刚去的时候，但是我没有过第1轮。我第2次再投的时候，第1次面试我那个人走了，换了一个人，所以他把我第1轮给过了。到第2轮找那个老板，我之前很感谢他，因为我当时是没有任何 finance 背景，我是本科是学经济学的，但他还是给了我一个机会，让我去了解金融行业，那应该算是我金融的一个起步，是在科拉多州的一个对冲基金公司。对，那就是你现在回去想说，你当时投了那么多份，那如果你当时，就是大家现在也希望是自己能够拿到这样的一个机会啊，不能单单只是靠这个缘分嘛。如果你现在回去看，你会觉得说什么东西你可以做得更好一点，或许会让这个过程会更顺利一些呢？首先，很多人说网投不管用，我觉得网投确实是管用的，但是你需要的量特别的大，所以它就不是特别的高效。我之后的工作，除了有1份之外，其他就是主要靠 networking 了。networking 我觉得它好的地方就属于它，我可能不用投很多，因为我有时候可能投个500-600封简历，拿一个面试机会，有时候就是别人一句话的事儿，我就拿到了。如果因为其实我有时间可以浪费，因为我当时刚来美国，20出头，那个时候其实对美国也不是很熟悉，我有一个自己可以给我自己熟悉适应的一个时间。但如果你想来读研究生，本来就有1年的时间，或1年半的时间去读书，可能没有这个时间说去浪费在去浪费去摸索，可能你的成长值和你的进步值要更快一些，才能更会达到你的目标。如果你1年半之后找不到工作，可能需要面临回国离开美国这么一个境况。所以我觉得如果你想快速的话 ，networking 会让你快一些。但我并没有说网投不管用，我自己一般是网投可能占到20%，networking 占到80%。如果我回头看的话，我觉得如果我当年聪明一点，能多去和别人交流，可能也不会花那么大劲儿，才得到我的第一份工作。就是你刚刚说的那个网投20%，networking 80%，就是我来 Fordham 的时候 ，orientation 的时候，那些介绍的老师就一直在说的事情。我跟他们不一样，就我建议大家投的时候不要去官网投。因为官网投你投1封简历要花很长时间，因为你要有简历还有 cover letter， 这特别不 efficient。因为找工作是个 number game， 就是你的网撒越广，你的中概率的几率是很小的，可能就是1%。但如果你能比别人多投100封，你就会比别人多一个机会。因为我投简历都是在 LinkedIn 上投 ，LinkedIn 进去之后，它有一个职位是直接 apply， 然后你一点把你的简历一 attach 就投了。所以我1个小时在 LinkedIn 上可以投100多封。你说我干嘛要去在网上花1个多小时投那1个公司？我还不知道他会不会要我。我觉得 LinkedIn 会更 effective 一点，
虽然有些这些，如果你特别想进四大他们很多职位是肯定不会放在网上让你去投，但如果作为第一份的一个实习 intern 啊，你可以在 LinkedIn 上找，他们很多都到这个网上去把信息抛出来，你就广撒网。如果你真的撒了个3波100封，我真是不相信你一个电话面试都没有，这个概率是很小的。正常的话，我个人之前在丹佛的概率是1%到3%，我发现纽约的概率要高很多。我觉得你们机会可能多一点，毕竟丹佛金融业不是很发达。纽约我觉得可能大概要5%左右。所以我建议大家可以，之前如果没有尝试 LinkedIn 的话，去用 LinkedIn 投一下。而且 LinkedIn 有的时候，这个人会说我在招人，然后如果你需要，请联系我。我看过有 PwC 的 Deloitte 都发过这个消息，他们会说我招人，我招什么类型的人，如果你对这个有兴趣，请 message 我。那这样的话，你就可以说我对这个职位有兴趣。你这个时候可以上网投一下，把这个职位投了，就说哎，这个职位我在网上已经投了，我对这个职位很感兴趣，能不能更进一步的了解一下，就把他约出来喝咖啡啊，或者打个电话。我觉得这样会比直接你在网上什么也不知道直接去投会中投率会高一点，但也没有高到说你一定投了1封就一定面试。之前有朋友说，怎么没公司给我面试，我都投了10多封了，这个数量还是要打上去，但是我觉得它会比你直接往高效率高。这是我说的20%的时间来讲，但如果你从量上来讲的话，其实这20%时间可以投比正常人很多的简历。如果你的方法，你找到一个适合自己的方法，就它还是一个海量的，还是就像你说的，还是个 number game。对，我觉得不论是投简历还是 networking， 全都是一个 number game。不过他刚刚提到LinkedIn 的这个事情，我自己也是有亲身体验的。就是我前2天才跟一个 EY 的一个director 出来聊，然后他就是在自己的 LinkedIn 的summary 里面就有说到说EY 他现在在招他的 banking capital 方面的 tax 的人，然后去就是 support 他们的 growing business。然后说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就直接给我发一个 connection， 然后我们可以进一步的聊。而且我发现他不是唯一的一个，我还有看到说有 partner 直接说你发个 email 给我，然后我们进一步的去联系。而且他们都会比较，就是但凡你去 reach out to them， 他们也会比较愿意的去回应你。对 ，LinkedIn 很大程度上改变了很多公司招人的方式，之前都是网申，那 LinkedIn 的出现之后，很多公司都会在网上招人，包括 LinkedIn 上有非常多的猎头。他们在我收到过3、4个猎头找我，然后问我能不能给他们招个人。所以如果你好好用 LinkedIn 的话，机会还是很多的。我觉得比传统的方式更好，毕竟是一个很新的东西，大家也都在往 LinkedIn 方向转。我觉得 LinkedIn 比 Monster 啊，还有这个 Career at Finance， 我个人觉得效果都要好，机会都要大。如果这些平台我都用过，我个人还是最喜欢 LinkedIn， 所以大家可以如果对 LinkedIn 之前都用很多的话，可以试一下。你可以系统的跟大家说一下你是怎么样在用 LinkedIn 的吗？对，所以大家都有 cell phone， 大家有没有 LinkedIn 的 app 在手机上？有。来，跟人示范一下。对，我给大家大概说一下 ，LinkedIn 有一个 bug， 这个东西只能在手机上做，不能在 PC 上做，所以你一定要把 LinkedIn 下到你的 app 里。如果你没有的话，可以看一下旁边人的这个 app， 然后回去之后自己下一下。你打开 LinkedIn 之后，有一个 My Network， 就有一个可以加人的地方。这样，我们到 search， 就是 LinkedIn app 是这样的，对吧？大概，然后最右侧有一个 search， 能看到有个 search 在最右侧。然后比如说你想进高盛啊、Goldman Sachs 或者 Deloitte，whatever， 你把哪个公司的名字给输进去，随便输一个你想进的公司，最好输一个公司里面有很多 connection， 这样。然后选择那个 people who work at， 我就写的 Goldman Sachs， 你看你们选一个自己喜欢的公司，然后你们会看到很多人都出现了。就是因为你要广撒网的话，你可以一周发100个出去，一定会有人回你的，说出来喝咖啡吧，你跟他聊一聊。所以婉一的第一步就是，首先咱们以广撒网的方式多邀请一些人来成为你的好友，然后其次是但凡答应你的，你都会约人家出来喝杯咖啡吃个饭，然后咱们聊一聊，对吧？尽量是喝咖啡或打电话，不建议直接上来约 dinner， 因为 dinner 是个比较，这个朋友他之前就按这个方法去找人嘛，就发，然后就有人回他就跟我说那个我给那个人回复了，他没理我。我说你给他回什么了？你给我看一下。结果那个姐们儿约人出来吃 dinner， 这个就是因为在美国 dinner 是个很 private 的一个时间，
所以你跟他不熟的话，直接这么会，因为中国人其实没有这个概念嘛，所以我也很理解。但如果你碰到一个外国人的话，你直接跟他约dinner，人会感觉有点怪，所以建议就是约，你可以约这个 coffee， 也可以打电话，一般你给他一些选择，你说要不就打电话或者喝咖啡，看你什么时候方便，看你怎么方便，给他们选择。但是这个是个很好的方式，能让你在很短的时间内把大量的公司员工变成你的第一个连接人。如果你能这么做的话，你也会被其他猎头注意到的，因为猎头是能看到你 LinkedIn 所有的 connection， 还能看到你 connection 的级别，是 analyst 还是 associate 还是更高级别的合伙人之类的。如果你的 connection 级别很高的话，会有猎头主动上来找你。我加策略是这样的，我加策略先加 MD， 就是很高的一个职位，叫 managing director。我加100个 MD， 只有一个加我，无所谓，我就要这一个。我把这 MD 下面的 associate 全都加了，因为他们看到我加他老板，他们就把我加了。我再去加 associate 下面的 analyst， 他们看我加他们老板，他们老板的老板，他们也把我加了。我加这帮 analyst 和 associate， 我再去加那个其他的 MD， 他们发现我有他们所有的员工，他也把我加了。所以可能中间稍微讲一点策略，但是如果你不讲策略的话，纯就是广撒网，就这么方式摁的话，你5分钟就能给你加个至少100-200的一个 connection 在你的 LinkedIn 上。是个很快的方式，我是一直把这个东西当做 number game， 可能我也重复很多遍，所以我的核心原则就是广撒网，所以我推荐的方式也都是能让你迅速接触到很多人的方式。可是就是这种事情的确就是，那下一步怎么做？下一步你先把人加了之后，可以约出来喝咖啡了嘛。但是有的时候我们找工作，很多人可能注意说我要去做什么 interview preparation 之类的。我不觉得这个事儿不好，但是我觉得这个事儿可能对很多人来说有点早，因为你还没有走到拿到 interview 那一步，而这个过程其实不是很大程度来讲是挺漫长的一个过程，而且它有很多细节，比如说你邮件写不好，可能人就不给你出来喝咖啡。你说写封邮件都是 typo， 然后写的东西如果本来你求人家，但是你可能表达的方式有问题，说这个你来找我吧，但其实你不是意思，只是你英文可能没有表达出来你想表达的意思，会让人产生误解，这样人也不会跟你出来喝咖啡。其实，在面试的时候也是一样的，你给 HR 来回邮件。我当时记得我有一个机会是去面一个对冲基金，然后呢，他给我发邮件，我给他回，他说你的 email 把我给吓到了，所以我那个意识到，我其实就有很多 typo 而已，当然也太注意，但是可能还有些语法错误，然后等于我就没有那个面试机会，所以从那个时候我开始意识到。就是写一封很好的邮件，是多么重要的一个事情。但是这些很小的技能点，很大程度上被忽略掉了。然后大家就想准备面试啊，但是如果前面这些很小的东西你做不好的话，一是很难进入面试，二是如果即使你进了面试，也很难走到最后一轮，因为在投行的这个过程中，一般是8到10轮面试，我最多听说过极高胜16轮，所以这一轮都在卡你。很多细小的东西其实很重要的，可能不是你的 interview skill。是怎么样去更好的把你这个人展现在别人面前，就是真正的自己，不用去伪装，就是真正的自己。他们会被你这种闪光点所吸引。但是我觉得你在 networking 中也是去表现一个真正的自己，然后去很真诚的去寻求帮助，会有很多人愿意帮。我知道婉艺他其实是有花很多的时间，也花很多的精力去投资自己。然后我想问一下你在写 email 这件事情上，你是通过报班一些方式，还是说就单单自己的 practice？ 先要开一个 LinkedIn Premium， 我开的是对他投资自己很多的$59.99那个，因为我之前账户被 LinkedIn 给封了好几回，他们说我加人加太疯狂，以为我是机器，我把我给 block 了2回，我给他们发邮件。然后这个 LinkedIn 我觉得你可以，他给你免费1个月，你可以先用一下，至少我觉得开一个$29.99的，挺值的，这个个人觉得挺值的。虽然是从中国来可能什么都喜欢乘以6，我觉得100多块钱1个月，我觉得挺值的，总比找不着工作打包回家强。你找着工作了，这个 LinkedIn 的钱一天就赚回来了，对吧？没有多少钱。第二件事儿就是在写邮件方面，包括在我的英语方面，我主要是我会向很多人学习，而且我不是向一般人学，我都是向这个世界最顶级的人学习，跟他们学习是很贵的。我和有没有人听过 Tony Robbins？ 安东尼·罗宾，他是这个世界上属于美国演讲家，他1小时的演讲费是$10万，就顶着1年的薪水，所以他的课程也会很贵，而且你还要考虑机票钱啊、酒店费什么的，所以他的课程我参加过2回。然后他有一个 coach 叫 Roger Love， 他是做 vocal 就是做发音的，
他也是这个世界最顶尖的人，他的课也很贵，我也但是很巧，那个活动在纽约，所以相对好一点。我也去参加过他的那个培训，去练我自己的这个英语的能力，包括 public speaking 的一个能力。在写作上面，我强烈建议一个人的课程，他叫 Robert McKee， 他这个人呢也是行业最厉害的了，他写的很多东西都是好莱坞最顶尖的剧本。他开一个课程就是 One Day Seminar， 叫 Storynomic， 就是教你怎么去讲故事，怎么去讲你自己的故事，能让自己得到更多的关注度。等于把他写剧本这套用到商业中了。这个比较好一点是这个活动在纽约，4月份，然后我已经报名了。他学生给你30%折扣，原价好像是500多刀吧，给个30%会相对便宜一点。但是这都是世界上最顶级的人，就没有比他们再高的。你跟他们学习，其实你只学到了1%，对你的个人成长会有很大的帮助。而且我自己是有一个个人的 coach， 就 life coach， 一个美国人，他是也是一个副总，大公司副总，我给他了不少钱，让他每周和我这个打电话1个半小时。你就 Michael Jordan 这个人已经很厉害，但他还是有他自己的教练，要去给他去做。因为很多时候，就像很多人说你怎么进的黑石，怎么找工作，其实这个都很简单，大家都知道。投简历 ，networking， 就这两件事儿。但如果你想一想，你来美国这时候你投了多少封，和多少人做 networking， 你都知道怎么，你都知道该做什么，那你为什么不去做？这个东西可能需要一些 coaching， 可能需要一些别人的帮助。我自己也意识到我需要这方面的帮助，所以我也自己去请了一个我认为能辅导得了我的人，给我做一些 coaching。我觉得投资自己是特别的重要的，尤其是在这个年纪。我非常不理解，有的人愿意花个200多刀去买个 coach 包，却不愿意花100多刀上个课。像 Tony 的很多课程，它是3天的 seminar， 大概是最便宜的票可能大概是600-700刀左右吧。但其实这1天也就是一个 coach 包的钱，你愿意去买 coach 包，却不愿意去听他讲1天课。所以我觉得投资自己还是很重要的，非常重要。其实真的是就感觉找工作的确也就是无非就是你说的那2步，但是一个是你怎么去做，你是要学的；另外一个是你怎么去坚持，你是要自己去规划自己的。然后，可不可以跟我们说一下你怎么样去给自己去做这样的一个规划，或者说你怎么样去坚持这样一步一步的这样走下去呢？对，这个很好一个 topic， 因为今年是16年的新年1月份，新年大家都会做这个。plan New Year Resolution。对，我自己也会做，我每年都会做，我会有1年 plan、3年 plan、5年 plan， 还有我的最后的 plan。然后这个东西不是很短时间能说得清楚，但大概我会有一个每年的 plan。然后我这个 plan 是放在7大类里面，包括我的这个 career、我的 finance、我的 intimate relationship， 还有我的 family and friends， 我的 physical body、personal growth， 还有 emotional strength， 就是7个大的一个分类。然后我会把我的目标放在这个分类里面，然后组成大的7个部分。然后这7个部分就是我今年需要提高的。然后我会有我自己的方式去管理我会有每周的一个方式去看我这周做了什么，还有我每个月也会跟进。所以我知道很多人都会在新年做这个计划，但是可能大家在去看这个计划的时候，就是1年之后了，每个新年都会做，每个新年都会看。但是你在这1年之内一定要去 follow up。我特别相信 mind power。尤其15年，因为15年我所有的15年年初列的目标全部都实现了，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对我自己是有很大的一个帮助，我也想把它分享出去。很多人可能没有意识到，就是 goal setting 这个东西多么重要。即使它很重要，如果你不 plan、不 schedule、不 commit yourself to do it， 这也是什么都没有。所以其实 goal setting 是个很大的一个话题，它不仅包括你之前说我想要什么，还包括你怎么去计划它，你怎么去管理，你怎么去跟进，你怎么去给自己做 schedule， 怎么样去让自己从意识上决定我这个目标我今年是要完成。可以先给一个比较小的这样的一个例子吗？就比如说像你这一周，我可以举一个，我可以给大家举一下我在，因为 Goldman 一直是我的一个梦想，所以我之前第一个目标就是属于进入 Goldman Sachs。然后我的1周目标是这样，我这周目标是，我首先第一件事是我要先给100个人在 LinkedIn 上发邀请，约他们出来喝咖啡。然后我的目标是每天，就是这周1到周5，每天我都在电话上和一个高深人在聊天儿，然后我要把我的简历发给哪个人，让他们再帮我改一下。我一般发简历的时候，我不会找外面人给我改，我会直接找，比如说我想进高盛，我就在 LinkedIn 上找高盛的人，
有的人真是愿意给你改，你跟他说能不能就是花个5到10秒钟帮我看一眼，有人真是愿意帮你看一眼，真的很多人都非常愿意帮助你，没必要说这个花很多钱去找所谓的专业人士给你写，完全可以自己写完之后找一个 proofreading website， 美国很专业的 proofreading， 花个你20-30刀，保证你没有错误，然后之后再找一个高尚的人通过 LinkedIn 啊什么的方式给你看一眼。然后我会说，我这周的简历需要怎么改，我这周要去参加1、2、3个社交活动，然后我的社交活动中我期待得到什么，这是我一周的一个大的一个计划。然后我会再放在每天上，比如我今天要打多少个电话，然后要和多少人聊天，要这个参加哪个 networking， 要和什么人喝咖啡，这个都会是我有一个计划在里面。那你怎么样去 update 呢？update 就是我有一个表格，我这个表格之前还在里面有我联系过的，就拿这个事儿来说，里面有我联系过的所有高盛的人，还有所有其他公司的人。然后我每次联系之后，我都把它放里面，我会记录他是没有回我，他是回了我，我们俩见没见面，喝没咖啡，我都会记录下来。然后我会再去，如果他没有理我，我可能2个月之后再重新去跟他再发一下。所以我会用那个 Excel 表格去 track 我所有的一些行为，然后通过对他这个观察，然后来决定我下一周该怎么做。是该继续找新人，还是说我这周下周主要是 update 我之前没有回我？所以婉一之前跟你们说他在 LinkedIn 上工作5%左右的那个回复率不是撒谎的，他是真的有 track 这个数字的。对，我所有东西都是 track 的。我大概 LinkedIn 的回复率，是20%左右，因为我觉得我邮件写的，我最开始是没有这么高的，但是我后来有个网站给大家去看一下，叫 Victor Chen， 他是做 case interview 的。他有一个 networking guide， 好像挺贵的，他那个玩意儿好像几百刀，但是这个比较幸运，一个朋友给了我一部分，然后我看了一下，我觉得挺有帮助的。之后我的 LinkedIn 回复率一下就上去了，大概从10%到20%，大概是花了两礼拜的时间。所以就是你写 email 的方式特别很重要的，如果 email 写的方式不够好，你的回复率会相对低一些。但具体怎么写，又是一个相对大的一个话题。但是，4月初。Robert McKee 会在纽约做一个 Storynomics， 大家有兴趣的话，想提高自己 writing， 我觉得那是一个很好的 seminar， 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大概300多刀吧，如果是学生的 discount。这个就是他刚刚之前有提到的那个 seminar， 大家可以组团去，不然不会寂寞。好像没有优惠，但是挺好的一个机会，我觉得他那个水平是值这个价格的。你去外面找个公司帮你改个简历，一会儿还300多块钱呢，那是什么人？这是什么人？这是世界最顶级的人。钱还是投资在，还是要看跟谁学很重要，跟谁学。有的人虽然是来自高盛，但如果你要是想进前台的话，他在后台工作，他其实不能给你提供一些什么很有价值的建议。但有的时候可能大家不知道，一看这人高盛就过去了，但其实他可能是后台做 operation， 然后你想去做 equity research， 这是2个完全不一样的东西。他可能做 operation 这辈子可能也做不了，可能也都到不了 equity research 这一步。所以你要是想咨询的话，我觉得特别好，但是一定要看清咨询谁。这为什么我觉得大家可以用 LinkedIn， 因为它上面会写得很清楚，我在哪个公司，我在哪个职位，我做了多少年，有时候他会把自己做什么事儿写在上面。我觉得美国这方面不太像中国似的造假，对，没有灌水那么多，所以你会对这个人有一个很好的了解，他的建议对你会比较有针对性，而不会出现这种情况。我想进高盛的前台，结果我跑到一个高盛后台那块儿问怎么去面前台，这个完全不一样，2个世界。后台是不接触金融的。我相信大家都对于你进黑石这样的一个经历特别感兴趣，可以跟我们介绍一下你是怎么样拿到他们的那些石，或者说你怎么信的他们的吗？黑石这个东西其实真的是很幸运，我之前就没想过黑石，我之前一直冲高盛去，所以我在 LinkedIn 上所有的行为都是 target Goldman Sachs。但是非常意外，就是这个行为不小心被黑石给看到了，然后他们是通过 LinkedIn 直接联系的我，跟他没有说来面试什么，他就说想聊一聊之后，我们先打个电话，打了大概1个多小时2个小时，之后他说你来我们公司来一趟，我当时还想这是不是骗子呀，这么轻易，然后我就去他们公司，但你去黑石公司你就知道，在这个公司里面大楼里面什么 security 都很严。然后一谈了3个多小时，算我正式的一个第2轮面试吧，是谈了3个多小时。然后他说行，那你回去等信儿吧，我就回去等信儿了。2天之后他说你再过来一趟，我安排了6个人给你，就是我这个叫 Super Day， 在华尔街，就属于你一天要面1
一般正常的 sell side 不会面这么长，因为黑石是 buy side，sell side 高盛一般是面个三个小时左右，面4、5个人吧。黑石那天反正不知道为什么面了我大概6个小时，有5个人面我，然后面完之后，这个就是 super day， 面完之后如果他们很喜欢你，会在24小时之内给你发 offer， 如果他们不喜欢你，会在24小时把你给拒了。如果他们觉得把你觉得好像还好，但又不太确定前面人会不会收 offer， 因为有的人会把 offer 拒掉，就给你放等待，你就会什么都听不到。对，所以他们是24小时，他们就给我回信了，然后说 welcome on board。所以我其实这个经历是特别顺的。但是我这个事儿他们怎么选上我的呢？其实就是靠 LinkedIn， 因为我之前在 LinkedIn 上做的事太多了。首先我的 LinkedIn 上有很多人，你看，如果你们加我会看到我有很多 connection 全是 MD 级别的，就是公司很高的级别。黑石我虽然没有很 target 他们，但是他们的 connection 我有100多。黑石总共才上千个员工，我有他们100多第一 connection， 所以这个数量是比较大的。他们会看到我之前的一些工作经历，看到我的 connection。有的时候我是看老板，就有时候我不看公司，不看职位，看老板。比如说，也不是不看职位吧，我最开始因为公司都差不多嘛，他们都是同一个 level， 我可能先看一下这个公司是做什么。这在面试中你会知道你到底是做什么，看你喜不喜欢。然后你再看看这个老板他的业内的一个感觉和影响力，他有没有时间教你。我觉得跟对人是特别重要的一个事情。就是说你这个事儿可能你不是100%，可能是80% 或者是60%，我可能也会去找一个正确的人。因为你会和他会学到非常多的东西，会给你打开另外一扇门。因为毕竟未来发生什么，包括你对自己的了解和对自己想象没有那么的明确。我现在选过这么多，不是我这个我就非得挨过这个事儿，什么都不做，就这一个行业，也不见得。如果你这么坚定可以，但如果没有这么坚定的话，可以去考虑一下其他。这个东西最后是看感觉。因为我现在你说不要考虑太多这个问题，先去投，先去拿。如果有精力的话，可以做2份。我之前就有段时间我做2份intern，你时间安排得开的话。时间管理的话，一个很重要的一点，就我们一定要 proactive， 不要 reactive， 就很多事情要提前计划好。如果你等这个事情发生了，自己再去反应，这样的话会给你带来很多不必要的麻烦。所以我这个计划我是今年之前就做好的。比如我早晨几点上班，然后几点上课，然后我每天什么时间段，我的公司哪个时间段，比如中午吃午饭的时候啊，我有一个 1 hour break， 我需要看什么书，做什么资料，这个我都会在每周的计划显现出来。所以这个又回到goal setting的一个问题，就是属于你怎么去 plan 你的每个周、每个月、每一天，让自己把这个时间充分运用起来。我举个例子，我上个学期我是没有全职的，但是我在一个公司实习，一周也是30、40个小时的一个工作量，加上我上学期是5门课，然后我自己又建了一个这个我属于第4个公司吧，但是我上学期5门课全部都是 A。我知道有的人光学习也没有全部都是 A， 那你说我比他多个鼻子还是多个眼睛？大家都一样，就是很多时候就是在有的时候你可能是一天什么也没干就过去了，你可以做个实验，就是你这一天晚上的时候。就是想一想自己都干了什么。如果你觉得这个方法不是很高效的话，换种方式就是你自己每隔2个小时记录一下自己干了什么，你看一下不是很惊人？你会发现这一天真的什么都没干。可能你觉得我想把这个事儿干好，一件事都没干，但有的时候这个事儿别人可以1小时就干完了。这个是不是有的时候不是一个效率，只是你自己这个脑子里有这个意识，说我这个事儿我这个时间段要干完，这是个决定，这是个意识问题，而不是说。我是不是不够高效啊？我是不是脑子里没慢？我觉得不是这些问题。所以具体的这个东西会反正等大家等消息吧，我再开一个 goal setting 的，我想再去分享一下。然后那个时候要关注他的网站或者是对，我现在在原始积累客户阶段，所以我不会拒绝你们。所以我到时候会再做一个 goal setting 的一个东西，专门是计划，不是讲的。不太能讲清楚，毕竟是个3天的一个 seminar， 我大概跟大家分享一下我是怎么去做我的吧，把我的计划表和计划书什么的放在 PPT 上，大家可以看一下。如果可以之前没有计划过的话，可以试一下，看看这个方式是不是适合你，或者你再可以找到其他的方式。因为每个人都有自己的 approach， 我也不是说我今天在这说的全都是对的，说他对我很适合，让我走到今天这一步。
但是如果你们没有试过呢，可以去尝试一下，但是不见得这就是唯一的方式，也不见得这个会是让你们最终得到你们自己想要 offer 的方式，只是这是我自己的一个过程，我觉得很管用，跟大家分享。就是我们要变得很 talkable，比如我就问你，可以在这个公司工作呀？说工作怎么样？我之前有人在 AIG 的，我说这个 AIG 工作08年之后有没有什么变化呀？公司对，然后这个很多 regulation 出来了，你有什么感觉吗？看你干的开不开心呢？然后呢，这个每天做什么事情啊？或者说我做blah blah blah，哎，这个事挺有意思的啊，我之前也干过类似的，我是这么想的。他说，就是属于你让他去谈一下自己的经历，然后根据他所说的东西再继续问。所以我一般是处于一个问的角色，我很少说在一个活动中去。如果真的很想跟他交流的话，我一般不会一上来先去跟他，我上来不会先说很多话，我一般会处在一个问问题者的这个角色，然后让他去不断的讨论他自己，因为只要他去说，我就有信息，他有信息我就不怕没得问，因为就是怕什么呢？有时候你聊 sport 聊完了。你也不知道他也不知道你，就聊完了，所以这样的话就可能就不太能进行下去。这样如果比如说你们俩后来分开了，你可以再找他聊天说，哎，我们当时谈过什么，我们可以你永远可以再互杠。但如果你就聊一个 topic， 你不了解他人的话，你这事儿完了可能就过去了，不太可能就之后再去找他。所以我跟他们交流目的，如果说去尽量的收集信息，越多越好，然后把这个信息再从我自己再做一遍，整理一下。然后这个问题我可能有时候会故意留几个东西，我不问，我过2天发邮件 follow up 一下，我把他约出来喝咖啡再问，我不建议一次把话都说完。